二跟四，对，四跟我比较有缘分了。四，我要说二还真没事儿。你们都不敢选二啊？就是不是不是不是你，我把好东西留给小朋友。因为小朋友不敢二。现在呢，我们再整理一下啊，大家看一下。一号对，首先一号是谁？请举手。我。彭宇一号。二号是王瑞鑫，三号是郭冬临，四号于浩明，五号海涛，海涛六号李晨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看一号好不好？好，好，是先考虑。我刚才有给你眼神暗示。我觉得挺像的，因为他那个痕啊，痕迹比别的都深。对，你看你转着就摁进去了。你看这边旁边这个已经有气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。你看开有还是没有？有还是没有？我觉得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其实你坐过山车，你不熟。哇，太紧张了。哇，是啊，关键是。坐到坐到。对呀、啊，哎妈呀，没事啊，随着一号、二号前面的小数字都没问题，然后魏晨突然间看了我一眼，我有预感是六号，但很有可能啊。最后抽，而且我们这节目一定要玩悬念，对不对？一号是肯定没有的，因为我一抽有的话，在我抽之前不要乱说话了。是万一是三号呢？三号，小碎碎，三号，祝你倒霉。好，那边导演因为窗外就行，其实就是三号。你要坏吗？不痛苦。哎，我，哎妈，开震动了呢！是把震动打的。因为什么？我就怕这种。一到这个时候，我们死了。还没有。毫无疑问是在大号了，上我跟你讲，你们也知道吗？我们可能前面我疯了，我疯了。你谁选的五号啊？我们尝试着你换位思考，就想想导演怎么想。一号、二号肯定没有，因为一开始抽完就没了，没信号，对不对？六号肯定也不是，很自然可能就是五号。